课文25篇，诗篇103篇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着用全部的心神学乐伊的圣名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毋通袂记得伊一切的恩惠。伊赦免你拢总的罪，医好你一切的病，伊救你脱离死亡的陷阱。用慈悲仁爱做花冠赐予你，伊用逐款好物，互你一世人满足，互你恢复少年，亲像鹰鸟勇壮。上主施行公义，伊为着一切受压制的人伸冤。上主有慈悲，有仁爱，袂快受气，有丰盛的慈爱。伊袂久长责备，袂永远肯受气。伊袂照咱的罪过责罚咱，嘛袂照咱的罪孽报应咱。天离开地有偌悬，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嘛遐尼大。东离开西有偌远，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嘛遐尼远。老爸安怎疼惜家己的囝儿，上主嘛会安尼疼惜敬畏伊的人。因为伊知影咱受造的本质，伊记得咱不过是土粉。人咧，因的性命亲像草，因亲像野花生长无生，风一个吹就消失，无人会阁看到。毋过，上主永远疼惜敬畏伊的人，伊用公义对待因的子子孙孙，就是遐个遵守伊的约、忠实遵行伊诫命的人。上主伫天顶设立宝座，伊的主权普及万有，有大权能的天使听叹上帝的话，执行伊命令的使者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所有的天军执行伊旨意的车师啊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伫伊掌权逐所在，所有的被造物啊，恁拢着称赞上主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。